国际重大比赛项目居然暗藏黑幕，冠军早已内定。日本一家广告公司也有这么位职员一郎，他比身边任何同事都具有创作热情，但工作中往往事半功倍，并没有激起什么浪花。他性格比较绵柔，缺少主动性，老实巴交他在公司不被看好。明明应聘的是广告设计师，却要当替身出现在广告中，假扮狐狸大声的喵喵叫，场面尴尬令设计师都摇头。这本来是乌冬面的广告设计，由设计师亲自参与设计的，可看到成品之后他很失望，让秘书将自己的名字从制作名单去除，防止玷污他的名誉，还把烫手鳝鱼交给了一郎，让他全权负责设计，分明就是要让他背黑锅。不过一郎早已习惯总是忍气吞声，主设计师和老板前往遇见大客户，客户的儿子也是名广告设计师，拍摄一段尴尬不明所以的广告。他打算参加圣莫尼卡国际广告节，那是全世界顶级广告人一年一度的盛会，每年都会选出最优秀的广告，冠军将会得到更高的荣誉，所在公司的工资也会翻倍。巧的是主设计师居然是广告节的评委，当客户知道这个消息，要求他必须让自己儿子作品得冠军，否则每年100多亿的广告费交给别人。老板也主动向设计师施压，如果客户得不到奖将会开除他。主设计师也很郁闷，当评委本来是高兴的事情，现在却成了难办的事，不想被开除只能另想办法。于是背锅侠一郎再次上线，主设计师说自己有任务在身，要求一郎替代自己前去广告节，并没有说客户儿子评选的事情。就这样一郎稀里糊涂接下这摊烂事，晚上和朋友聚餐还开心炫耀起来，同行的女孩却一切不顾，在厕所嘲笑他是个渣渣，明明商量好就去唱歌的，可是只剩下自己一个人，连店老板都把他当作怪人赶走。回家的路上他遇到暗恋的前女友，竟然和好友在一起，可怜的他还保留着女友曾经的玩偶。时过境迁，物是人非，只有一郎的真情未曾变过，他的人生何止是悲催，简直是倒霉到家。每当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他都会打开一段年代久远的皮鞋广告，其中的广告词：改变方向，将逆风扭转为顺风，成为激励一郎活下去的唯一动力。他也期待自己可以拍出这样成功的广告，广告节正好可以和大佬们交流心得，学习到一些有用的东西。不过去国外英语首先要过关，一郎的英语是相当的差，为此他找到管理收件的大叔，可大叔只顾着转笔，随手扔给他一本如何吃到美食的英语书，并且还告诉他一个重要消息，参加广告节的评委有好几个是基佬，如果你要自己去，菊花很有可能不保。惊慌之下，一郎立马找到美女大田，想让她假扮自己的老婆一起参加广告节，避免被基佬骚扰。大田虽然单身，但绝对是一个大美女，怎么可能会和一郎这样的屌丝在一起。好在的是他喜欢博彩，广告节距离拉斯维加斯很近，可这依旧打动不了大田，遭到拒绝。直到大田意外听到设计师暗算一郎的事情，他才于心不忍，决定帮忙。接下来最大的麻烦就是怎么向真正的评委，据同事所说，管理员大叔以前当过广告节的评委，好好请教一定能得到有用的提议。于是一郎很诚恳地说出自己的心声，当初加入广告公司是为了用广告令人幸福，像他这样对生活失去希望的，如果能偶然间看到有用的广告，重新激发生活的希望，并幸福地好好活下去，世界会更加的和谐幸福。简单的话却蕴含一个人纯粹的理想，和大叔当年一样意气风发，所以他决定教他如何当评委。首先要学会如何转笔，每当转笔的时候就要有话说，如果大家不理会就要说自己要说的很重要，按照以上程序，接下来所说的任何话大家都会当作很重要的对待。例如一郎意味深长地说屁是香的，其他人也会跟随着点头认可，还要求他穿御宅族的衣服，行李箱携带大量玩偶衣服，学会一招螳螂拳。他的搞笑动作还被秘书偷拍了下来，准备充分即将出发，带着单身美女心里乐开了花。此次参加广告节的大部分是国际友人，来自岛国的只有一郎和传说大神木泽，他的作品备受关注，最有可能成为冠军，并且他看得出来一郎是个冒牌货，仅仅是让他不要丢人，没有刻意拆穿。由于一郎来之前申报的是夫妻，酒店方面只准了大床房，没有其他房间可以使用，无奈之下大天只能和他将就住在一起，前提是睡两张床，中间隔层窗纱。在一郎看来，广告节是神圣的，大家会公平地评选出优秀的作品。没想到当晚理想便破碎，光头男找到他，让他看作品，让他在点评的时候打高分，同时也会给一郎打高分。但一郎根本就没带作品参赛，就算有他也不会搞贿赂，但其他人就不是这样想的。广告节组成了委员会，
组长名为杰克，几名成员都是他的手下，他们都属于同一家公司。总裁是个胖子，也参加评选。委员会的人为了生存，基本上都会投票给他。想要获得好名次，必须讨好胖子。穆泽利用自己的美色游走在各个评委之间，以获取他们的高分评价。当然只是甜言蜜语，不会出卖身体。评委都在用各自的方式疯狂拉票，组长看在眼里却不会制止。大会上每个人都有演讲的机会，轮到伊朗时，他大声地说自己不是评委，而是一名御宅族，开心地露出衣服炫耀，还展示自己的螳螂拳。没想到大家很认同，立马打成了一片，大家争相要穿御宅族的衣服，靠着耍皮莫名中拢了一些人。其中一位不要衣服，要伊朗的前女友玩偶，如果给他会满足所有要求。可惜伊朗很重情不舍得，他并没有理解到得到评委一票是多么困难。就在无意中，他碰到组长杰克，导致他的上衣被弄脏，他立马拿出御宅族的衣服道歉，招惹到组长。伊朗很是慌张，杰克却安慰他没有大碍，不要担心。懵逼之下，他回到房间，却跳上了大田的床上，生气的将他赶了出去。穿着裤衩的他不巧的遇到了两位鸡哥，如果不是会螳螂拳，恐怕菊花早就不保。大田被眼前的二傻子彻底所折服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呆板的人，连被人暗算都不知道。他终于还是接到主持吉之的电话，告知他客户的作品必须得奖，否则伊朗将会被炒鱿鱼。只要是个人就知道那种垃圾作品怎么可能得奖，即便知道会被开除，他还是坚称自己是评审员，绝不可能做科长舞弊的事情。一旁的光头听到他的通话，表示等下点评的时候遇到自己的作品眨眼暗示对方要给自己打高分。评审的流程是这样的，除夕分为两个小组，分别选出优秀的作品，不合格的将会被淘汰掉。评审期间，评委不可以为自己的作品做宣传拉票，否则将会失去评选机会。鸡哥们、光头、伊朗分为一组，而穆泽被刻意安排和胖子的手下分到一组，计划在初期便淘汰掉穆泽。为了得到奖，评委们各显神通，光头、鸡哥疯狂眨眼暗示，更有人拿着女儿的照片说要得奖赚钱为女儿看病，现场痛哭流涕博得大家同情心。更有甚者，孕妇假装要生产让大家给自己打个高分。伊朗崩溃了，这什么破评审，根本毫无公平可言。让他感到意外的是，他的喵喵广告也出现，大家很好奇狐狸为什么喵喵叫。正在争吵之际，伊朗疯狂的转笔，我现在要说的非常重要，喵喵的意思是超级美味，他自己都不知道在瞎说什么，却得到大家一致认可。中场休息吃饭时，全桌人都在喵喵喵，民众也受到蛊惑排队品尝乌冬面，乌冬面的销量意外暴涨。当垃圾客户的广告出现时，伊朗选择了漠视，直接淘汰掉，他也将面临被解雇的危险。杰克看到惆怅的伊朗，告诉他不能只接受比赛结果，要出手制造自己想要结果才行。伊朗却说虽然不明白杰克的意思，但他很喜欢一段鞋子广告。与此同时，穆泽被潜规则，他并没有进入到决赛。面对胖子的暗箱操作，他愤然离场，来到酒吧喝得酩酊大醉，还是被好心的伊朗给抬了回去。当他从穆泽房间出来时，正好被大田撞到，大田居然很生气，有那么点吃醋的意思。穆泽的作品虽然淘汰了，但不得不说非常的优秀。组长杰克并不是普通人，他就是当年鞋子广告的设计者，曾经年轻他也是热血少年，和伊朗一样要拍出有意义的广告，为人正直，做事光明磊落。时过境迁，为了生活，杰克早已不是当年他，现在为了升职合伙淘汰优秀作品，违心的称赞胖子的二流广告。杰克现在只为了钱工作，好在比赛有一次复赛的机会，如果评审认为哪些作品比较优秀，投票可以让其参加决赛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大田想到的是客户广告，而伊朗想到的是挽救穆泽，自己都不保还想着别人。大田被这个傻子彻底折服，不顾伊朗阻拦，全力宣传客户的作品。复审当天，意想不到事情发生，伊朗疯狂的转笔说自己有重要的事情，穆泽的广告他认为非常优秀，他说的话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和他一起的评委，在他的提醒下票选过半，穆泽的作品允许参加决赛，客户的垃圾广告也得到支持，侥幸进入决赛。为了答谢大田的帮助，伊朗请他大吃了一顿。伊朗真诚和正义深深影响了大田，连杰克都对他刮目相看，问他是否看到自己的未来。伊朗回答他只看到他在录像场穿着 T 恤拍广告，这个答案令杰克若有所思，为了帮主人，为了某些利益，偶尔撒个谎再正常不过。同入一间屋子，对大田没有任何歪心思，像伊朗这样诚实的人太少了。决赛当天，伊朗主动为客户的广告做宣传，由于破坏了规则，广告失去了比赛资格，也意味着他会被开除。
用他的话来讲，好就是好，坏就是坏，要维护绝对的公平公正。最终只剩下穆泽和胖子的广告角逐，他尽力帮助穆泽解释，广告很优秀，不能被暗箱操作。各位能够坐在这里，难道不是为了好的广告吗？拜托大家凭着良心举手，做出正确的选择。杰克非常认同他的想法，他们都是业界的顶尖人物，所做出的决定将会影响整个行业的方向，他要尊重他对职业的忠心，把票投给穆泽。伊朗的支持者都选择跟随，最重要的大田瞒着伊朗把前女友的玩偶送给了评委，获得了关键性一票。杰克的叛变令胖子很是愤怒，大吼着自己的作品才是最优秀的，因为他的过激行为，他的作品将失去比赛资格。没有对手，穆泽成功获得冠军，这场稀里糊涂的比赛也宣告结束。伊朗一己之力维护了绝对公平，同时也结识到很多异国好友，穆泽对他的帮助表示非常感谢，杰克感谢他，让他重新找回自己。客户的广告虽然落榜，但喵喵广告很成功，乌冬面大卖，客户决定投入更多的广告，指定伊朗亲自拍摄，他也不会被公司开除。事业得到认可的同时，也得到美女的青睐，大田被眼前的傻小子所感动，要成为他新的女友。故事也到此结束。本片名为菜鸟评审员，又名广告风云，以搞笑的风格嘲讽比赛的黑幕，在外人看来公平，其实冠军早已内定，全部都是假象，用来满足一些人的利益而已。好了，本期就是这样，喜欢点订阅关注，持续更新。